高雄旗山区有一家药食店，这老板他关起门来吃饭，因为呢违反了这个营业场所必须要戴口罩的规定，结果遭到了稽查人员开单告发。那么业者他认为他的店面同时也是住家，而且当时他已经关门了，根本就没有客人，他认为取缔过头，相当不合理。营业场所要戴口罩？那室内也要。旗山这家药食店老板关起门吃饭，没戴口罩被开罚单，因为这里是营业场所。很无知的，因为我们是在里面呢，我们又没有给客人进来的呢，他这样开了，我很像好像有点过分的了，过头了啦。虽然是营业场所，但不少人当作住家，而且用餐时也已经关门停业。业者认为开罚不近人情，附近邻居有人帮忙叫屈，有人则是认为稽查合理。他有一个隔门啊，他是在里面自己在里面看电视，然后你出来你才有对外营业啊。因为他很明确，他的店面就是营业场所。卫生局了解业者的难处，但基于执法的明确性，还是先开罚。全国已经进入到疫情警戒第三级的阶段，然后我想这样的执法标准是必须要明确哈。卫生局最后确认，民众可随时推门进入药食店，因此违法事证明确。另外，在嘉义市则是有家长PO出影像爆料，学校全面停课，太保嘉兴国中竟然要学生到校上课，就怕成为防疫破口。教育部也规定，孩子如果家庭没办法照顾，学校要去照顾。嘉兴国中无法在家自学的孩子每天都有十几个人，学校安排分流上课，但老师也被抓包没有戴口罩。有时候老师上整节课会有咳口的现象，要需要喝水，可能在喝水之后讲了继续讲忘了，这个我们会再继续的要求老师。家长无法照顾而让孩子到学校，在疫情严峻的时刻，身为老师却无法做好身教，反而让家长担心。记者叶红荣、张俊荣综合报道。